家平安。上帝坐在最王，虽然问题真大，亲像咱要互大水淹死，总是上帝最王。上帝有缘伫遐掌管一切，伫真困难的中间，伊有缘会带咱行出一条路出来。看起来敢若无可能，但是伫上帝做工的中间，真侪时阵，迄个祝福是超过你所想所求的。伫伊朗，咱知影，因拢是伊斯兰教，因回教，因非常会强，就是拢袂使反教。对伫因的国家来讲，这是因的国教。你若是反教，你就是背叛国家。有一个伊朗即个牧师，伊就是传福音，伊无做啥物歹事，伊就安尼受掠到伫监狱的中间。伊关于伫监狱的中间，遐个警察就是逼伊，就是爱否定耶稣。伫遐甲伊威胁，你若是否定耶稣，我就放你出去，你就会当自由。当然，伊望即个伊朗的牧师，伊否定耶稣的时，伫因的境内，抑阁有真侪地下的教会的基督徒，望安尼会拍喙遐的基督徒的信心，互因拢会改信，转来回教的信仰。所以伊即个牧师受掠到伫监狱的中间，就甲伊关到伫迄个监狱的中间，关到遐特别上界歹的犯人做伙。伫因的监狱的中间，无亲像咱的监狱，阁有监视器、摄像头，拢无。所以顾在遐迄个监狱的警察，顾在因安怎要刑罚即个牧师。当然，即个牧师担起伫监狱的中间，遐个四周围会伫伊迄个房间，遐个足歹的遐个犯人，因嘛是取笑即个牧师，特别迄因伫信仰的中间，因伫遐着侮辱即个牧师的信仰，对伊真歹款待。即个牧师伊伫迄个所在就忍耐，伊继续坚持伊的信仰。虽然警察骨力甲伊叫起你出去讲，甲伊讲你着否定你的信仰就无问题啊。你若否定你的信仰，你就会当出去。你若无要否定，连你的太太，连你的家庭拢会受到真大的痛苦甲问题，因拢会受到阮的搅扰。总是即个牧师，伊拢有缘无改变，有缘坚持伫监狱的中间，伊逐工祈祷，伫遐读圣经。经过一段时间了后，虽然抑阁遐个犯人对伊欺负，遐个监狱的警察看见伊拢无改变，就想到一个办法，就是伫伊逐工会食物的中间，甲减啊足少。伊已经一日已经一顿已经足少啊。因遐个犯人一日敢若食一顿尔，已经足少啊。伊阁甲伊念起来，阁互伊较少。望，互伊枵甲挡袂牢的时，即个牧师伊会当承认，讲我否定我所信的信仰。所以伊就用即种压迫的方法，总是无拍算。即个牧师若对遐个食物食足少的，伊嘛无反抗，伊嘛是照常坚持伊的信仰。到有一天，真正伊阵有一个感动，因为遮个警察感觉讲，即个人哪会安尼？伫遐咧想袂通的时，即个牧师伊做一个决定，就是伊要禁食40天。伊禁食40天，伊毋是要对抗政府，伊毋是要对抗遐个警察。伊乃是讲，我靠上帝，我要坚持我的信仰。我伫即个监狱的中间，我要证明我所信的上帝是真。伊的信仰是遮尔单纯，是安尼来咧禁食。所以就禁食头一礼拜了后，因就咧想，伊一定挡袂牢的。总是无拍算伫禁食头一礼拜的中间，第一天安尼过，第二天安尼过，伊照常行来行去，伊甲遐个犯人会讲话，伊伫迄个所在照常吟诗祈祷。人就已经感觉足奇怪，想讲伊第二礼拜一定会出问题。第二礼拜伊照常是安尼，照常行路是人较散定，照常伫迄个监狱房的中间行来行去。当然，遐个甲伊关做伙的人拢有看见，因为照一般的人，迄个医生也是讲因的医学，讲一个人若禁食3天了后，就有迄种的迄个酮症现象出来，就是讲你的头较会昏啊，头较戆，迄个会想要吐，毋然安尼你会快受气，毋然安尼你头壳会开始迟钝。你一禁无，迄个有啉水哦，但是伊拢无啉水，伊禁食一礼拜是安尼，佮正常安尼行，敢若无发生啥物代志安尼。连遐个监狱咧顾监的人，起头抑阁初无感觉，伊无食饭。因为伊本身就食足少啊，所以无感觉。后来发觉讲伊无食的时，逐个人就真奇怪。第3礼拜照常是安尼，所以伫迄个警察的中间，就伫遐甲伊要求讲，拜托你食物件，
甚至有人偷偷送食物去互伊食，伊照常无食，无啉水，无食物，逐工就安尼坚持。所以伫遐甲伊关做伙遐家家的人，因真正有看见遐犯人有看见讲，这已经超过正常的迄个反应啊，自然的现象已经是超过啊，所以就慢慢伊继续伫迄个所在吟诗而乐。就有人甲问讲：你是安怎会当坚持甲安尼？伊讲：毋是我硬要坚持，是我的上帝甲我托住咧，是我的上帝甲我扶持条咧。伊逐个人若甲问，伊就做即个见证。所以迄个上海的迄个犯人开始对伊的改变。有一天就甲伊问讲：假使你的耶稣若是真的，你的上帝若是真的，是安怎会互你来拥稳，你来关伫监狱的中间？伊讲：上帝爱我来到伫即个所在，传福音互恁听。恁拢无机会去听到耶稣，恁无机会去教会，只有我入来到伫即个所在的时，我会当传福音互恁听，我会当互恁认捌即个上帝。我想即个牧师有上帝的感动，讲出即个话，对咱来看，其实是真正安尼。当时伊要来教会，无可能啊。所以徛伫咱的教会的立场，人若讲未信者要来甲你召教会，你要召伊做结婚式无？我讲我要，毋过我有条件。我的条件就是你爱牧师讲道，就是正，无一定照家己的牧师啦，就是你真正爱照阮教会的规矩。你爱唱诗，你有吟诗祈祷，你爱互阮的牧师甲你祝福，就即个条件你若做会到，你就来，阮就欢迎你来教会。我的态度是安怎要安尼？无论要来种植，无论是要来结婚式，我拢是共款即个态度。你当时要互遮个未信者入来教会中间，当伊若照咱的规矩，照咱的需要，讲好，我欢喜互牧师来主持的时，徛伫我的态度，我就传福音啊。我会讲足侪见证，因听有的见证。拄亲像即个牧师讲的，上伫遮艰苦的中间，我比人搁较艰苦，是安怎上帝安排你来到伫即个所在？因为只有入来到遮，我才会当传福音互恁听。恁较有机会听耶稣，恁较知影耶稣是一个带平安的上帝。所以伫迄个中间，对伫25日开始，迄内底就有人甲伊三甲祈祷，甲伊三甲吟诗。好，伊人的政府真正头壳疼啦。即个人，阮5万关入来到伫即个所在，是要否定耶稣，互所有的基督徒伫阮的境内拢消失。反倒当伫即个所在传福音，伊真正是头壳疼，无法度。伊继续伫迄个中间禁食35日，也是安尼。伫迄个所在，信主的人加添，甲伊三甲祈祷的人加添，伊阁教因吟诗，阁教因唱歌。这教学长真正实在是，这警察实在是真无法度。总是其中已经有一寡警察开始心咧改变。啊，就到40日禁食了后，虽然监狱的医生无信耶稣，开始检查伊的身躯的时，身躯也无萎缩，也无有退化。照讲，你若禁食3天，你的内底的五脏六腑会萎缩，会衰竭，但是伊拢无，伊敢若失水那点，人较瘦那点。其他的拢正常。这个医生伊讲，这无法度解释。虽然伊无信耶稣，伊讲真正是无解释，无法度解释。所以拿来伫迄个中间，监狱的中间，伊嘛真正开始带查经班。竟然伊关8个月中间，伫迄个所在带查经班，迄个信仰伊家己本身无否定耶稣以外，伫监狱的中间福音阁传出去。这个消息传出去到伫因的迄个社区的中间，足侪地下教会的基督徒，因信心反倒转伫遐加添，私下阁继续传福音，信心颠倒加添。当然，这个消息有若传出去伫隔壁叙利亚，也是迄个其他的迄个约旦的这个国家，有真侪地下教会拢受兴起，受激励，信心伫迄个所在加添。所以伊朗教会，伊朗的政府无法度伫8个月了后就放伊出去。无有啥物原因，无甲伊讲你啥物理由，我要放你出去，就叫伊出去安尼啊定。当然，伫迄个时阵，伊的家庭伫受威胁的中间，因咧威胁伊的家庭，嘛来互迄个牧师知，即个牧师靠着主，拢坚持伊的信仰。拄啊，咱圣经咧读的中间，伊讲即个大水，即个大困难，
亲像啉到伫即个伊人的牧师甲伊的家庭的中间。毋过上帝永远活着，上帝永远做王。上帝真正赏赐伊开力，亲像在一再所讲的，真正上帝赏赐伊开力，伫遮尔艰难的中间，伊坚持伊的信仰，伊继续将伊所信的上帝传互遐四周围的中间。迄个上界歹的犯人，伊是安怎会接歹？因为伊讨厌政府，伊讨厌家庭，伊讨厌四周围的人，伊感觉世间的人拢是歹人，所以伊对逐个人拢无情。无情、无肉、无血、无情，总是因为甲牧师三甲做伙，伫这段时间的时，伊开始改变伊柔软。后来真做伫监狱的中间，伊伫这个几个月的中间，伊改变牧师还未出去，伊家己还未出去的中间，伊改变的是真做搬迁新来的犯人的中间。当因伫迄个监狱的中间有人冤假的时，这个大歹人伊就出来，伊即摆是大好人，伊就伫迄个所在来甲因沟通，互因会当真做和平。变一个人，家的警察拢看见，这是变一个人。所以后来这个牧师出去的时，当然因伫迄个国家袂当阁徛起，因就刷到伫迄个出国出去到伫别位的所在，继续传福音。后来阁将福音阁传转来到伫伊人的所在。咱看见伫这个活活的见证，这毋是干那这个见证啦，对。请恁若有机会去看网络，即马飞到一阵的人来信耶稣，迄个印尼有100多万信耶稣，拢一直加添。是安怎回教的人、真信主的人会哪来哪济？照讲是无可能，因是非常的坚持因家己的信仰。因兜的人，若一个人信耶稣，因是会当去甲伊迄落去甲政府讲告密，然后连家己的亲老母、亲兄弟，也是因的亲人、伊的囝儿，拢得互伊死。因是遮尔专精的人，总是耶稣基督开始伫遮做工。咱若去有机会去看足侪人，迄个特别是回教的信主的人，你会感觉讲耶稣真着急。我若大概看因的见证，我拢体会到，伫即个末日的时，上帝心真着急，福音爱赶紧传出去。所以遮的人拢坚持因的信仰，伫坚持的中间。忍受迄个艰苦，因为耶和华赏赐因开力，伫迄个艰难的中间，耶和华赏赐因平安。所以伫迄个真艰难的中间，因继续坚持因的信仰的时，真做伫迄个真做见证。所以要审判伊，也是遐要杀死因的人，看见上帝的作为，迄个无可能的事，真做可能。本正即个即间的基督徒，我要互伊死，结果地大地重。连遐野青的人拢野袂掉，拢摔到外国市出，走了，行即个天灾地变的阴死，或者9个基督徒要死的人，赶紧会当逃走去。即种的见证，即马足济。我若大概看这个见证的时，我就真正感觉讲，上帝的心真着急，咱哪会当无传福音啦？一个牧师伫遮大艰难的中间，伫监狱的中间，伊继续伫迄个所在将福音传出去，无毋对。大水泛滥，毋是干那即个牧师所拄到的，伫咱的世代一直咧发生。咱看见2019年 COVID-19 开始发生，伫迄个12月，伫迄个武汉开始有一个病例出来的时，咱就看见真侪人受传染，死人真侪，病院大客满，医生根本医袂离，甚至都要隔离。遐个护士、医生无法度甲因兜的人相甲做伙，所看见的就是一阵的死人，毋是干那伫中国大陆安尼尔的，再看到伫其他的国家，大家拢足紧张的。虽然迄阵咱还未到伫咱的中间，咱嘛是足紧张的。亲像大水泛滥，因为当你毋知影医药伫倒位，咱拢不知所措，无药啊！到底咱当时要念着，当时咱要拄着危险，咱拢毋知，总是。伫大水泛滥的中间，上帝伫迄个所在讲，伊犹原做王，伊咧甲咱安慰，伊伫即个所在咧甲咱提醒，因为 COVID-19 过啊，2019已经过去啊。咱打开始的时，咱台湾嘛是真紧张。一个我们囝因的公司，一个人得着尔，因全公司都拢爱带去病院，伫迄个所在验，伊无代志，伊嘛都爱隔离，伊倒来阮兜，连阮都爱隔离，睇大家拢过到遮尔紧张。迄个上可怕的代志，就是迄个恐惧，人的心会恐惧，因为你毋知影啥物方法，你毋知影药啊伫倒位，保持
隔离，袂使探访，甚至礼拜堂来500个人，就袂使去做礼拜。哇！逐个人拢非常的紧张。但即个代志已经过去啊，日即个代志继续伫遮咧发生。咱看见最近印度有一个利百病毒，伫即个所在开始产生。即个死亡率，若传染死亡率70%到75%，一定死的。真药啊，阁找袂出来。南韩即个国家讲，这是第一级的传染病，因为无医药，这是第一级的传染病。甚至迄个 WHO， 即个世界卫生组织，伊嘛是讲，这是高级的迄个第关级的迄个传染病，因为无医药啊。你看见 COVID-19 啊，当时过尔，即马个新的病毒出来，当时要个新的出来，毋知。有一个15岁囡仔过身了后，伊去到伫天堂，这是一个美国查某囡仔高二的，伊到伫天堂的时，上帝甲伊预言伫2030前有发生3件大代志。伫遐迄个发生的大代志的中间，其中就是即个传染病。伊讲即个传染病伫即个中间要过来，当然已经有看到利百啊病毒，当时要过来咱毋知，佮无药的时，耶稣甲伊讲一项，真侪人拢会恐慌害怕。伊讲其实耶稣甲伊讲啊，伊讲上介大的问题就是人的惊吓啦，人的惊吓赢过病毒，比遐的传染病毋知影的病毒佫较严重，所以。大水泛滥的时，耶和华坐咧做王，伫遮咧讲起，无论世间的代志偌大，上帝拢坐伫迄个所在掌管一切。上帝伫遐继续咧带领，上帝拢袂受影响。病毒佫较严重，是互你袂当去上班那定，是互咱无方便去共探访那定，也是去甲人讲话办代志。但是伊无法度阻止上帝的手做工，所以咱看见伫咱四周围。即种的困境会哪来哪大？毋是干那咱看见大地震、大淹水，即摆一国比一国佫较严重。即个16岁的查某囡仔去到天堂的时，耶稣讲3项代志，头一项就是天气变迁了后，美国有几州又甲迄个名讲出来，有啥物州几州，包括日本的啥物所在，拢会淹大水，因为天气变迁，规个水拢涨起来的时，有真侪的地方拢会。连土地拢会消失，拢淹大水，这个灾难拢来，这是头一项，互伊看见。第二项，有3日的中间，规个拢断电，规个充满黑暗。伫某一个城市，拢充满了黑暗，手机也袂用得，无电，人真歹过日。第3就是讲这个病毒，总是伊互伊看见雾茫的，是这个大灾难的中间。我想伫咱台湾，咱嘛就看会到，伫大灾难的中间，伊看见真侪人出来扶持，出来搬山。咱看见真侪基督徒出来，咱嘛看见真侪无共款的组织，因3听3扶持送礼物。咱会记哩伫迄个88水灾的时，小林村淹去的时，有真侪的百姓拢受分发去到伫无共款的所在。咱真侪的教会拢有所留迄个百姓啊，伫迄个中间有受邀请，特别阮教会，我迄阵伫迄个大树教会，阮就受邀请，林园教会也袂走，就是伫遐受邀请，我就有赛车去到伫迄个义大遐有一个军营，有真侪基督徒受分散到伫迄个所在，我就带一阵的人，一礼拜去伫迄个所在，伫遐甲因安慰，伫遐甲因祈祷。你敢知影其中的一个人伫遐唱歌？因为唱因的原住民的歌，我听无。另外一个基督徒甲我解释，迄是真悲伤的一条歌。伊讲我有厝，当时我无法度住，阮兜伫山顶，但是我无法度回去。你知影迄种人的心会痛苦。当我去到伫88水灾咧安慰遐个难民的时，我真正看会出，因真正实在是迄种的绝望。总是耶稣讲，上可怕的就是绝望的心。所以大卫用诗篇这篇，而且讲大水泛滥的时，这是伊家己的经验。伫伊人生的中间，伊太侪时阵
真正是迄种的死亡伫伊的四周围。但是我的上帝无改变，我的上帝伊永远做王。搁较困难，我毋知影我要安怎得到我，但是我靠伊，伊就会帮助我。我的上帝毋若做王，是永远做王。所以伫即个中间，伊得到真大的安慰。毋若做王若定，伊要想事快乐。上帝毋若做王，伫你灾难的中间，毋若做王若定，伊将平安要互你，伊也要搁祝福你。毋是干那祝福你的平安尔，连你的生活各方面，伊拢要祝福你。啊，即个故事，咱就会当对伫迄个，咱会当看创世纪28章第19、26节的所在。咱知影雅各当欺骗伊的老爸得到大囝的名分，因为兄哥要甲伊杀的时，要杀伊的时，伊就开始逃走。伊是一个受伤囝，伊住伫家己的故乡的所在，是老母甲阿条咧。伊认捌上帝无毋对，因为伊有老母甲顾咧，伊过着平安安逸的日子。但是囡仔去逃难，伊就爱离开爸母，伊家一个，伊爱逃走。迄个时阵，伊真正就感觉亲像大水泛滥，伊无通倚靠，伊孤单。我的上帝，伊所想的上帝是住伫因兜那定，伊无想到种上帝是逐个每一个所在拢住条咧。所以伊逃走到日落的所在，伊就伫休眠的所在。伊讲伊摕一个石头伫遐休困的时，12讲伊梦见天梯有上帝的使者伫遐爬起爬落。耶和华徛伫即个楼梯的顶面，伫遐甲伊自我介绍，佮甲伊祝福。伊讲我是亚伯拉罕的上帝，我是以撒的上帝，我是雅各的上帝，我从来嘛是雅各的上帝，嘛是恁囝的上帝，我是恁世代的上帝，我永远无改变，我永远徛在咧。你伫倒位，我就伫迄个所在；你徛去你走到伫啥物所在，我也伫遐。虽然你无乖，你无听上帝的话，我也要祝福你。所以14节祝福讲，你的子孙要亲像土沙遐济，是对东西的南北四方，侪人也要因为你的子孙，因为你来得到祝福。所以上帝伫遐甲伊讲，无论你倒落去，我要保护你。这是伊的体会啦。雅各伊掠做上帝是伫伊的老母遐甲伊保护咧，遐体会上帝听较体会着。无想到逃走孤单的时，对伊来讲是大患难的时。上帝伫遐，上帝甲伊安慰，上帝甲伊鼓励，所以伊困醒的时才讲，这真正是有上帝，上帝伫遮，我真正毋知影。所以咱伫11节的拄啊11节的中间，咱会当看见，这诗篇29篇第10节到11节，伫遮咧讲起上帝，无论伫啥物种的环境的中间，要赐你平安。上帝要搁祝福伫你人生的中间，这是这个重点。第10节到11节。伊的中心的信息，平安甲上帝的祝福，永远要甲你伫地，这是上帝的心意。所以伫困境的中间，咱真侪时阵，咱抑阁会拄着上帝要想使你快乐来看赢这个环境。总是咱爱做的是啥物？就是爱会晓要倚靠上帝。咱看见圣经伫遐讲，咱的上帝是赐平安的上帝。伊会将所有的平安拢要赏赐互咱，毋那安尼，互亚善的会得到快乐，这是伊的应允。赏赐你平安，赏赐你快乐，赏赐你祝福你，逐项有的，是互你伫软弱的中间会得到快乐。亲像这伊人的牧师，伊真正实在是互遮草稿有够亚善，总是伊伫主的内底有迄个快乐甲经条咧，伊也阁会当得到快乐。虽然是软者，总是上帝甲伊同在，伊就会克服一切。甲拄啊的圣经在所讲的，上帝要赏赐伊快乐啊！所以咱看见，咱是安怎爱祈祷？因为耶利米29章伫迄个所在，伊甲咱讲，伊讲吼，上帝的意思本正就是对你我，无论你有乖也无乖，上帝本正对你我，就是要赏赐咱平安。伊对咱拢无有灾祸，无论你是有乖，你无乖，伊嘛袂灾祸互你，伊抑阁想办法咧听你，所以。伊讲：恁着爱求救我，恁若祈祷我，我着要听恁；恁若找我，恁着要拄着我；恁若专心找我，你着会拄着我。所以伊讲，咱着爱专心祈祷。这个16岁的囡仔，伊就到伫天堂的所在时，耶稣就甲伊带到伫一个壁，迄个壁有足侪的光线，迄个壁，耶稣甲伊讲，这就是正人的祈祷。然后伫一条线的中间，耶稣就甲伊试咧，迄个光就
发甲真光，然后迄个光会影响别个祈祷，就安尼会受影响就对。伊听到迄个祈祷的时，迄个祈祷虽然耶稣毋是出声讲，是心灵讲，但是伊知影迄个祈祷，耶稣的灵就甲讲，这就是你为着佐伊祈祷。你伫2个月前，你替佐伊祈祷，因为伊忧郁症，伊真郁卒，伊真艰苦，你替伊祈祷，所以你看你的祈祷，嘛影响别人，会甲烦心，嘛甲伊祈祷。但是这个查某囡仔甲耶稣讲我替伊祈祷遮久啊，伊的忧郁症也无较好啊。耶稣讲你毋通看外表，伊无较好。你的祈祷其实有一个溃烂。就是亲像讲，上帝耶和华要想使溃烂，甲伊除掉咧。你的祈祷替掉伊，互伊会当伫黑暗的日子，一日平安过一日。你看起来外表，敢若上帝拢无咧听祈祷，其实上帝的手咧做工。耶稣讲上帝的手咧做工，因为这项代志，过去伊甲老母的感情无怎样，但是因为这项代志，伊的老母开始关心伊。一直咧甲伊关心，一直咧甲伊注意，因的感情就好起来。毋然安尼，佮四周围有真济的兄弟姊妹、教会的人也来甲斗关心。咱普通咧祈祷的时，你毋通看见敢若亲像上帝无咧听，其实上帝拢咧做代志。上帝安怎做代志，咱毋知，总是有一天你自然就会知。拄亲像即个伊人的牧师。伊拄着遮尔大，去感觉打入去是去互欺负，去互取笑，甚至配喙烂，人安怎甲侮辱，伊拢爱忍受。看起来伊家己的祈祷，伊做牧师，上帝敢若拢无咧祝福伊。总是经过一段时间，你就看会到，原来福音就是照着伊伫迄个所在来传出去。所以，这2个故事的中间，互咱看起是啥物？咱的祈祷，咱毋通失望。安尼，上帝是既然知影咱的啥物代志。上帝嘛知影你拄着啥物代志，上帝嘛知影我拄着啥物代志，上帝知影每一个人的代志。是安怎？上帝就家己就甲医治，上帝甲引出就好啊，开就搁爱咱祈祷。毋过上帝就爱咱祈祷，伊较要做工，毋是讲伊较要做工啦，伊其实有哪有点点做工。伊爱咱祈祷，调过伊有时上帝调过伊伫你软弱的时，伫你离开主的时，调过伊，互你拄着大代志，逼你就爱去亲近主，因为上帝爱你得救。上帝爱你会晓倚靠伊，上帝爱你甲伊亲近啊！上帝永远艰难临到你，是要逼你，搁较会晓倚靠上帝。上帝知影，较毋知影你需要。上帝若互你好过，我甲你讲，你一世人拢废类啊！因为你袂去想着上帝的要紧，你袂想着讲我爱圣洁，我爱照上帝旨意行。遐个跋倒爬起来的人，你甲看，因拢真正真听上帝话，足济。改变，咱敢若看林正路长老这个传道就好啊。伊敢毋是迄阵大歹囝，但是真伊甘愿为主背命，伊经历着迄种受逼，无找上帝，未解决的问题，性命未解决的问题，伊搁转去看见过去遐吃喝玩乐的人，迄是何等的败坏。伫艰难的中间，目睭会铁金，所以是上帝逼咱。伊逼咱是伊的好意思，是伊的疼，是爱咱甲咱关系搁较好。那徛伫我，搁有一个理由啦。上帝爱咱会晓倚靠伊。上帝虽然知影你的需要伫倒位，伊是安怎进无要叮当，一定咧等你祈祷。我的想法是，我家己都无要无紧啊，我都毋免祈祷上帝啊。上帝是安怎都爱插我。这项代志我都无要无紧，我是安怎就甲你做便便。我徛伫世俗的眼光，我是安尼想，所以咱上帝爱咱祈祷，咱来为着咱的国家祈祷，咱来为家庭祈祷，咱来为着咱的教会祈祷。你知影伫阮牧师迄阵45年前，伊有去以色列啊，甲无共款的国家，伫迄个所在有3个月的迄个考古学，啊，因对埃及。对，伫迄个以色列要过埃及的时，所有的人，因拢会当摕 passport 过埃及，敢若阮牧师袂当过。啊，迄个时阵，我想咱较老一辈，咱拢知影，40、50年前，台湾的 passport 吼，
足侪国家拢行袂通。所以迄阵会感觉讲，咱真正是互作气煞，总是咱看到伫今仔日，咱今仔日伫100外个国家的中间，咱是受尊重、受接纳的。你去到机场，敢若摕台湾的 passport， 拢真紧就通过。当然，这有靠台湾百姓因的努力。咱真侪时阵，咱也听到国家拄着困难，有真侪人就真郁卒，就伫迄个所在抱怨，就开始有真侪声出来。对伫旧年，咱的一寡预算，伫立法院拢被砍掉的是，哇，真侪声出来。我捌甲我遐个会友讲，我讲咱爱替国家祈祷。咱即马萧美琴，伊是牧师囝。我咧读新人院的时，伊还个小朋友，因老母带3个兄弟姊妹，三甲伫遐行来行去，我拢看到真清楚。伊是牧师囝，我毋相信伊袂祈祷。伊若有祈祷，我相信上帝就会祝福。我家己安尼想，这是我真正的想法。是安怎？伫3年前，咱前年风台迄摆较大以外，你有发现讲，搁过前3年，搁前4年，足侪大台风到台湾的时阵闪过无？咱有雨水，总是灾难啊！对日本去，对菲律宾去，对中国大陆去，对韩国去，拢大淹水、大灾难。总是他看拢是要对台湾来，到尾最后一刻拢闪去。我迄阵一个灵，我真正相信安尼，因为咱台湾是侪人咧祈祷，咱敢若看好消息，迄个 VTV 啊，逐下知影7点就有祈祷会，8点就有祈祷会。毋若安尼伫迄个伫无定时的时间，无论是大安森林公园，遐不时就有为台湾来祈祷，有足侪所在祈祷。圣经讲2、3个人啦，同心祈祷的是上帝，就一点伫迄个所在。今仔日台湾的遮尔受祝福，毋是咱的能力比人安怎较好？你敢知影？若对外国听到咱台湾，拢非常的危险。德国的朋友，我妹妹，伊遐，我妹妹住伫德国，伊的小组的人安尼甲讲，我妹妹敲电话甲我讲，连我德国的朋友写批来甲我讲台湾有平安无？我讲有啊，足平安啊，逐工嘛安尼出入吃喝玩乐佚佗，到处都是啊，我嘛是安尼啊。因想袂到，因想的就是阮已经过到足危险的。毋过咱家己知影，咱台湾咱足享受的呢。咱的医疗好，咱的交通，咱的时间，我真要坐车。我像讲，我后礼拜我要去到我拜六我就要去恒春，我真干那看迄车帮911-7B，我就知影剩几分要到伫咱遮呢。我迄个时阵提早10分出去，所以不误事。咱的交通、咱的医疗、咱的啥物货，即摆拢会使讲世界，互人足欣赏的。是安怎台湾安尼？我感觉有一群的基督徒。伫背后的祈祷，遐个 TV， 遐个祈祷的人，甲咱台湾褪掉咧。即个台湾伫四周围人拢想讲要消灭的人，今仔日伫即个国家毋但稳定，阁互侪国家真尊重，真侪外国人来讲爱要带踮台湾，因为暗时出去自由，医疗水入面就免看。我捌脚转去伫加拿大急诊。等5点钟，医生无一个来甲我问，总是台湾一个入去，验伊就2点钟就甲你处理好势啊，有诶佫较严重诶，就手术好势啊。咱今仔日是安怎享受伫即真正是宝岛迦南地诶所在，是上帝所祝福诶土地。我诶看法就是一群诶基督徒诶祈祷。若是安尼，咱诶家庭敢毋是佫较要紧？爱起这段嘛，家庭的这段，真正这段是伫你的心内啦。不是你拢会使祈祷，毋是讲你拢爱祈祷无停。我欢喜的是主啊，我感谢你，我学了你。我若想到这项代志，我就主啊，我感谢你，学了你。我若想到烦恼的是代志，我就随时讲主啊，拜托，恳求你安怎，是照你的意思，毋是照我的意思。随时祈祷是，你也烦恼也好，你欢喜也好，随时感谢，随时学了。上帝所爱的是无停的祈祷，所以帖撒罗尼迦第5章讲，
着祈祷无煞，你着爱祈祷无煞。今仔日台湾有一群的人无停咧祈祷，有咱长老会嘛，足侪人咧用 RPG 咧祈祷，啊，搁遐无迄落无教派的人，独立教会，也是遐外省教会，因拢不时拢开大型的教会，请外国的讲师为着台湾祝福。咱今仔日台湾才会变得遮尔安定，所以咱爱感谢上帝。今仔日咱受经选成做基督徒，咱敢无应该祈祷，为着即个台湾来祈祷吗？抑阁有真济代志，台湾的代志做法，互咱真烦恼。但是上帝讲，大水泛滥的时，伊坐伫遐做王，伊抑阁掌管一切。是咱遮有我靠上帝，啊无？我常常拢会想讲，即个美琴姐啊吼，伊若无，我毋相信伊无祈祷啦。伊做一个牧师囝，我相信伊伫特别的时阵，上帝拣选伊爱真做一个祈祷的人，甲即个台湾退掉咧。今仔日，咱教会有一个新的牧师要来，后礼拜咱要监选，咱有备办编无？我用祈祷要来甲即个教会退掉咧。我顶礼拜有来遮做礼拜，我感觉咱即个团队不止真优秀，是一个追求圣神的人。我相信伊会当甲咱的教会带领伫头前受祝福的道路的中间。总是搁较要紧的是，咱会对即阵的人会当甲伊退掉的无？用祈祷退掉咧，因为一个好的牧师做工的时，外来攻击一定会足济。这我家己有体会，我欢喜搁较为主做工的时，我的攻击足大的。我的个性是袂讲出来，但是我家己我靠上帝，我家己我靠上帝，我就行会掉啊。何况一群的人伫背后的中间，若甲牧师退掉咧，互牧师伫遮做工，互咱的中级有合一的灵，同心合一，佮想使咱的同工中级牧师信徒拢共款，有对上帝来的智慧。我甲咱讲，咱的教会真紧伫即个所在，就要让人家刮目相看。迄天也在对一个，我袂记你听到对一个讲啊，讲恁教会真紧就会起甲第4楼，有可能。所以上帝欢喜要祝福咱，上帝的心意就是带平安要互咱，带祝福互咱。毋过你有真心咧倚靠伊无？你若无倚靠伊，上帝嘛要激我，因为魔鬼就来啊！你著激我，你无要倚靠主，黑暗的势力自然就会来啊。咱若是要紧，三甲退掉咧。来建起来，常常为着即个团队祈祷，互伊真紧得到好的一个属灵的同伴，来甲伊三甲牧会以外，互伊伫逐种的时间计划拢有上帝的感动，是照上帝旨意。因为上帝既然一个做王，上帝就是咱教会的掌管者、主宰，伊确实真正咱的领导者。虽然牧师咧领导，但是着爱先听上帝的话来咧领导咱。咱若用即种的心志，伫祈祷的中间来甲咱的教会听掉咧，我相信教会会极大的祝福伫即个所在，有上帝荣耀也要写出来，互见若行过。我的期待是讲，人对遮行过，就会感觉真正有土地是安尼哦。我行来即块土地，我就感觉无共款，我的心就感觉特别的平静。所以我的祈祷就是讲，见若对遮行过。咱就感觉讲，我开到行到遮，我的心就感觉特别的不一样，很平静。若是安尼，就是靠咱祈祷掉咧，甲这个教会听掉咧，这种荣耀的祝福就在你们当中。阿们吗？三个来祈祷，多谢阿爸，阮知影你永远做王，阮敢若应该倚靠你。总是搁较要紧的是，阮家己爱兴起起来。阮有看重这个代志无？阮看重教会受祝福，是对阮家己受祝福，阮的家庭受祝福开始。阮嘛爱为着台湾祈祷，台湾永远是主你咧做主宰，你伫遮掌管。虽然有真济消息，互人听到会烦恼艰苦心，总是上帝，你要阮甲阮的挑阮的祈祷，阮要甲阮的土地，台湾这块土地奉献伫你的手中。阮伫遮，阮自私，阮党甲党伫迄个所在，顾家己三公击，赦免阮即种自私的心，怜悯阮，伊伫阮的土地，阮的土地也阁有真侪自私、抢劫、伤害、谋杀，主啊，拢恳求你来赦免阮，
阮将即块土地交代伫你的手，阮来认罪。阮真正即块土地充满了垃圾，得罪着主，是毋是加保回来洗清以外，阮奉献伫你的手中，因为你掌权，阮所求的，就是互阮伫遮会过了平安丰盛。毋若安尼，要传福音，互上帝的祝福束缚伫即块土地的中间。对阮基督徒做起，阮将阮家己摆咧伫你的手中，欢喜即种基督的呼召，来为主做工，祝福土地，祝福教会，祝福国家。伫你的面前，阮安尼迫切祈祷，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